黑了4个，我看一下是不是在一个杆上，哪个位置？西边的，再看看那个，这个应该是一个交换机啊，看看另外那2个。哦，都是西边的。交换机应该在这个箱里面，为什么会同时都黑的呢？不可能接触不好。都不亮。对呀，这个图像没有传过去。这电源应该好着呢。重启了一下，难道好了？看现在闪了，闪了，现在闪了，看，闪开了。重启一下光纤收发器就好了。哎，什么鬼？这几个1、2、3、4、5个都闪开了。应该有图像了啊，把这个放进去。好，再去监控室看一下。刚才是这个画面，这个画面，还有这个画面，这4个画面没有。拿着工具过来看一个按键，报修按键有问题。2还行，4、5、6也行。7不行，7按不出来。0也可以。这个振威的这个主机按键板有2种，一种是这种插线排的，还有一种这种插针的，所以把这2个拿过来，适合用哪个把哪个一换。这些按键都是换过的啊，你看这个焊点都是。基本上都是换过的，这应该是这种插针的，插针的一翘就起来了。这个讨厌设计的螺丝设计的太多了，得去掉8个螺丝吧，是8个吧？旧的已经拆下来了啊。这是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这个按键有问题了。这个按键看焊点，以前没有换过，其他这都换过，这2、3、1都换过。这边 F 按键都没有动过 ，F 按键很少用，但这个飞了一根线，有点切断了，切断了又把它连起来了。现在把这个换上，完了以后试一下啊，所有的按键都摁一遍，可以，都可以。